房控诉大会，这句话让人无法招架。他在开我们家的那个红酒柜，他就说：“你知道这一次是没有在市面上贩售的吗？你试着开，就给他开来喝，没关系，反正你再要就有了。”最可怕是有一次他卖珍珠项链，我一上他的直播，他马上第一句话：“对，厂商宇文姐来了。”厂商私讯宇文姐，宇文姐要两条。嘴对嘴，薯条传情，阿 Ken 动真情，不安分。可以啊 ，OK。太可爱了！手在干嘛？没有手，小手。OK， 耶耶耶耶耶 ！OK， 就是早点安呐。我真是扣英文扣三十八分呐！哈！早知我心里有这个笨汤哎，你死出来时我得死啦！哎呀，笨汤，我紧啦，你当无出乱大吼，都昏倒了吼，同学来了。情歌火啦！哎呀，今天要讲的是情歌啊，情歌啦。近几年蛮红的话题，对呀，对不对？情绪勒索嘛，对，情绪勒索这个，我们在网上面有做调查，四大族群啊，来，哦，我们来介绍一下情绪勒索最常见的族群 ，Top Four， 第四名是朋友，对，第三名是老板同事，第二名是伴侣，第一名就是家人，家人是绝对会，而且这个金句哦，这四类已经全包了，这已经全包了我们的，对啊，家人的金句我们很常看到啊，我都是为你好，我都是，哎呦，对，就是他必须要控制你嘛，对，那你不听，他就说我这是为你好，是，你怎么就这样不听话呢？对，对不对？老板也是一样，就是说，哎，你是很棒的，对，你不这么棒，我怎么会把这些东西交给你做呢？哇塞，哎呦，哎，这是情歌，很经典，哎，对哦。那小伟哥蛮常这样跟我们说的，他都会是这样骗，都是这样骗我。对啊，你们都是最棒的，对不对？今天最棒的团体也来到我们现场，黑曜精灵，哇，你提黑曜的精灵张轩，什么黑曜精灵？什么意思？他现在有新的外号了。他在黑曜精灵里面，黑曜的精灵，哎呦，指定的是不是？张轩是你的，没有，对，不，所以今天是大嫂带大嫂的亲友团。我今天不是，大嫂是谁？大嫂我改了，大嫂是谁？轩轩，张轩，张轩，还自己说我认识阿 Ken 超过20年了，没看过什么大嫂哎。不是啦，我现在在演绎说，这样好像张轩要听我的一样，这样我就可以情勒张轩。哎，好会转哦，是这意思吗？哎，你们都没有听出这个意思，有，以前也会啊，有吗？没有，谁？我想你们有没有听过这种话，就是说，哎，你出道第一天我就认识你了，哦，我认识，我带你出来的，你上的第一个节目谁主持的？小伟哥，对不对？我们问一下张轩，你上的第一个节目谁主持的 ？Ken 哥，看到没有？所以不听我的，要听谁的呢？这情勒，这就是情勒，这感觉就很情勒，而且你的口气、语调跟表情都是情勒，对，你就是想要占有他的，对呀，想占有，不要话那么多好不好？语文堵得这么足，必须啊。好 ，OK， 但是今天请到这三组啊，也有原因的，是因为他们是彼此会互相情勒对方，对，是没有彼此，只有单方面，没有，这一期不是录好朋友单元啊，你不是说你最近没什么朋友？他们都各说各话，对啊，为什么？对不对？猜猜看嘛，猜猜看，请黑曜精灵来猜猜看，对面这几对哪一个是情勒大王？谁是又是被情勒的呢？我觉得应该是申达哥。啊，申达哥是？申达哥是什么？情勒王？情勒大王？哎呦，感觉他很会控制老婆。哦，有对，看得出来。相视一笑是什么意思？因为你在控制老婆界已经算出名，可是我没有想到，就是蝈蝈长这么可爱的女孩子。情勒来了，情勒来了。百岁的天女人可爱，因为我是控制。哎，我对
落掉。情乐王没错，啊，就是所谓的情乐王。其实我觉得这应该不算，你们评评理。因为若琪她是那种 model 底的身材，但是如果在正常人的这种标准底下，容易觉得她很瘦哦哦，难免吃不饱。所以我每一次带她到各个场合，大家就会说若琪是不是都没在吃饭？对啊，为什么你不给她吃饭？难免。可是她的三餐明明是我在煮的。哎，所以我就煮完，然后每一餐都是，哎，又是蛋白质，又是根茎，又是蔬菜，又是淀粉，就帮他配得好好的，均衡。对，然后我就说，肉长去哪里？对，是不是？我就跳到黄河都洗不清这个污名。哦，吃不胖是天生的。而且有一个长辈当着我们的面说他偶打散，就是属于那种黑扁瘦，对，黑扁瘦不适合当媳妇那种，我听了就一头雾水。哇。所以我就要把它灌食，像鹅肝一样，哎呦，一直喂这样子。而且我在家里，我平常放松就是要追剧，可是他说规定我看电视一小时要做护眼操，就上上下下左左右右。对，这是小孩子哎。对，然后如果我没有关，他就会把它关掉，说一小时了你没有做护眼操，你这样子 Netflix 我就不给你续订，不然就是我要把它切掉，不让你看电视。他是带钱，你在管小孩吗？他就要开始付 Netflix 的钱，因为我有一次就不管他，然后他半夜看，他就连续看了6到8小时没有停。还好吧，可是女孩子追剧有时候真的是，对不对？你们也会追吧？你们也会，大家都会追剧啊。现在年轻人6到8天，你不要硬讲，但是追下去就追死了。但是有一件事情不一样。一件事情不一样，就是你们都会觉得啊，假如我看追剧追那么久，眼睛不舒服是正常。对。可是若琪是半夜会说痛，眼睛痛。然后我就在，对，他痛，哥哥眼睛痛，鸡头，说你哥哥，哥哥很可爱哦。他想叫你帮他打针，他要打针。你是怎样去弄到人家眼睛了？为什么人家会说是健康的？健康的。你不要这画面。带他去做眼睛的那个。哎，他们对面听得懂吗？妹妹们，你们听得懂吗？知道啦。你刚年纪那么轻，一直讲这个。不是，因为晚上申达在那边做什么模仿鬼脸什么的，他看到他就痛，眼睛痛，这很合理啊。然后医生就是给他眼药水，然后给完之后就说你这个眼睛要时常保养，不然你可能已经有开始有轻微白内障的现象。哦，所以才会叫他做眼睛的那个运动。天哪，我看你们应该也都有用眼过度。其实我之前有检查出来，因为我也是追剧，就是大概是3-5天起跳的，结果我的眼睛就是老化很严重。哎呦，天哪！那你要做护眼操，就是上上下下、左左右右，好孩子，好孩子，护眼。好孩子，好孩子，还要这样讲出来，对对，要讲，对对，要讲出来。来，1、2、3。上上下下左左右右，好孩子，好孩子，顶呱呱，不做护眼操，孩子打嘴巴。糟糕，他们夫妻之间的相处是这个样子。OK， 再来猜另外几对好了。啊，好，来，那我们从这个施嘉宇文这一对，对面有觉得谁是情乐王？我觉得应该是施嘉姐。施嘉姐，对，情乐王，外表给人的感觉很强势。会觉得应该跟情乐比较有关联，然后你们要先看他的眼睛，就很锐利，会觉得他一瞪你的话，应该没人要求。有啊有啊，有那个氛围风格哦，气场很强大。还有谁？来，你到底是？你就是，果然，你就是。你就是，他就是说，其实，你们都觉得我长得很像情乐王，我就算说我不是，也没有人相信啊。所以我只要讲一点点话，别人就觉得说啊，你就在情乐啊，因为你的表情，我的表情跟我的样子，可是都像在勒索。可是我跟你们说，摩羯座才是这个世界上最会情乐的人，不论男女。怎么样？语文，我老公就是摩羯座的人，我旁边这一尊也是摩羯座，是只要他未达目的，他就情勒你。来，你自己挑出来，你是不是？那语文，你是被情勒吗？你的，我觉得是他情勒我，哎，怎么会是我情勒他？那我们来公布一下，来，你是什么？你也是。好不好？你举个例子，大家评评理。你说 ，OK？ 他都说他，你都说你自己是什么？台湾什么？台湾什么孔刘啊？不是，基数，台湾基数啦。他说他是台湾基数。OK， 大拉里他讲出证据，是不是也在请了大家？是不是？哦，基数，基数啊，有。
哦，还有真的会，真的会。等一下，我下机组又怎样惹到你了？不是，我跟你说，对啊，他是这样子的。那个时候他就晚上他就传那个 IG 私信给我，不分青红皂白，啪啪啪，三张照片，机组的照片。然后我说，哎，传这给我干嘛？他说我要拍他的 MV， 这些衣服你有吧？你应该有吧？你会没有吗？你谁啊？王思佳，哎，我就交给你喽。然后我就这样擅自提出这样子的要求，当然他就是直接告诉你说，我把这个重责大任交给你喽，你应该没问题吧？然后我就加，看着那个讯息，然后想说，好像也只能接下这个任务。然后我就在家思索，然后想说，我会有这样的衣服吗？结果隔了一天多，他就又传一个简讯给他说，我跟你说不用了啦，我确定做了，就是他先委任我，然后再不经我的同意又把我 fire 掉。看你没有，搞得好像是你没有，你不胜任力。然后我就在这心里面就想说，前辈，感情世界里面好像有这样子的。我那时候哦，怎么不是 MV， 是因为我告诉你是这样子，因为基础那首歌很红，我想要抢先一步，那叫 cover dance 嘛，我一定要重金嘛，因为我是语文姐，所以我就觉得我要定做一套跟他一样。但是你知道后来我上网查，基础那一套20几万呢，原版基础那一套20几万。二十几万。然后我就想说名牌谁最多，王思佳最多啊。是。啊，我讲的是不是实话？哎 ，OK。后来我做了2万多，哎，我有带照片来，我做4套，4个基础，哎，人真的很好哎。思佳有拿到一套吗？你的好姐妹思佳，真丽姐，一起跳。一般来讲，基础我是不会让人家当的，但我真的很大方。我们跳这首歌的时候，我们拍 MV， 我让他们三个都当基础，哎，穿红色就是像火鸡鼠，而且四个嘛，火鸡四放三基础，火鸡鼠。三火鸡肉嘞，火鸡翅，这一套的确跟他 MV 里面呢是有一套是有点像的，我就是直接找婚纱店定做。那你说最后还有帮我吗？你也没帮我啊。好，那还要怪你？天哪，你也没有做给我。思佳，你有帮到我吗？你没有。我就说摩羯座功利主义者。在需要的时候马上出现。我跟你讲，平辈的借东西我觉得都还好，我觉得做恐怖的就是我自己有这个经历。你怎么样？前辈，就是我们有时候都会一起出去吃饭嘛。那因为你知道我有一个好姐妹就是佳琪姐，然后他们又突然想到，因为前阵子那个芭比很红，吃饭聚餐可能有 Jesco。对，就是 Jesco， 我超麻烦，因为我这个人什么都没有，我也不可能要去买一个芭比装。然后他们真的很认真，你跟王思佳借他很多啦。对啊，你知道我就被勒到一个，你知道我想办法，我对你穿芭比好像不超奇怪，有照片对不对？有照片，好想看，我跟你讲，大家真的都看一下，我跟你讲，我真的没有。你是不是刚好遇到？好啦，你刚拿着整套的那个中包厢了吗？我跟你讲，你的垫肩拿，而且为什么你哪来的自信啊？你本来就说，你看猜猜看我在扮谁？没有人会猜你是芭比的，没有人。你怎么会想到配这么粗的金色腰带？咸蛋超人，那因为他们有问，哎，人买衣服的时候瘦，肌肉做比较，就有这样子的感觉。我跟你讲，真的有一家店，它还有宽的，也有细的啊。那个都是我唱歌的时候做秀在弄的，因为那舞台上就会很亮，然后不重要不就掉掉了。这一对文琪跟刘选哪一个才是情勒王？情勒王，大家猜一下。超惨，我觉得。我可以反向猜吗？我觉得文琪姐感觉比较像是被情了的。这样子哦，就是他怎么会这样觉得呢？听完故事，文琪姐就是因为本来芭比就不是她的风格，可是她为了就是配合这个主题这个饭局，还是硬着头皮这样子费尽心思的打扮去。就她还是尽力配合人家，虽然她心里面不太愿意。对，然后又很活泼开朗，所以我觉得感觉文琪姐的比较像是被情勒的那一位。哦，那难道刘璇是情勒的人吗？你会来情说对了，我就是被情勒的那一。你们知道吗？我今天这个通告我是被他勒来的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其实人应该是在台中去看张本鱼的舞台剧。
哦，我跟你讲，这是真的故事，这是真的。在台中我那个时候刚好接我弟，然后我想说怎么刘显突然打电话给我，三更半夜，对，三更半夜的哦，他就说，哎，庄文喜，我跟你讲哦。你就是要来啦，要不然会搞得我好像没朋友，你知道吗？哦，刘璇请了你。那我想说，他那天不是工作，只是去看舞台剧啊，可以来。没有工作就真的没办法，没有我又要去勒别人。好，请了王都已经现身了，双方要来控诉一下，还要控诉。勒事机哦，控诉完之后，我们还要今年要来投票。好，这个票数比较高的那个人要怎么样？吃奶嘴，我这么深哦，吃奶嘴，吃奶嘴哦，一整集啊都不能回嘴。不能讲话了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很重要啊！什么样子还值得争取？现在你们知道要投谁了吼？觉得好像很好抓的。这样好，不只吃奶嘴，控通告费扣五千。要啊，不要啊！要啊，什么要？总共也没超过五千，你自己控的。转成这样，我好不容易把人找来，还扣我通告费，也没有五千。我们要赌就赌大一点啦！你把我下两个礼拜的通告全都扣掉了。你看，好可怜，装可怜，好好好，谁先来？夫妻档先来。好，我老公常常会喜欢说：“你看看，你看看这个故事的由来是这样。”因为你知道，他就是在演艺事业也是算是这样起起落落的嘛。就当我们对对，那常常落的时候比较多，就会常常在家里落的时候比较多，落，对，然后我们在家里的时间，你就觉得很郁闷，你已经没有工作了，然后又是看着对方，你就想说我们要不要去哪里玩？我想要去两天一夜。他说不行不行，我们不能跑远，就最好是新北市这种，就跨出台北市就可以了。我说帮我们去宜兰好了，然后开车开到地点哦，刚好点好咖啡，森达电话就响了。哎，森达，你可不可以来帮我们救火一下？这集就是都有人临时怎么，你可以来救火这样。救火。可是我现在人在宜兰，他说那来不及来不及，我们改别人就好。救不了火，远水救不了近火。我被调到宜兰去了。对，他就很生气，他说：“你看看，如果我们就在台北市还有机会，你看你下来这个宜兰没机会了。你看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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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我压力很大。我们平常已经很少出去玩，真难得出去玩哦。”他就说：“你看，你怎么把这个问题丢给了他？”对啊，刚好的，你自己没工作，台湾的时间。工作给你了，工作不是来了吗？那他原本没工作，原本都没工作啊，是怪人。谁在工作来之前？谁知道工作来之前是有工作的？我跟你讲，你要是没有去，那天你也不会接到电话。你要是没去宜兰，你也不会接到电话。哎，这个是什么样的逻辑？讲一下。对，这就是墨菲定律啊。因为我每一次出去玩都会有工作，我也都有工作，然后也都。我跟你讲真的。但是我从来没有怪我的另一半。不要怪，问一下黑曜精灵，你们谁比较会有这个？你看看，都是你的问题还是怎么样？啊，经纪人吧。啊，是你们的经纪人啊。我分享一下啊，对啊。经纪人会说：“你看看你啦。”嗯，说什么？早知道就照着我说的做，就不会有这样，对不对？这比较像是会说教的人会讲的话，的确就是像家长啊，或身边亲比较亲对长辈，对，我家的确是家里的护长，没错。可是我不知道，我张学怎么了？张学，我不知道若晴要怎么忍受森达这么久，因为我之前就是碰过一个前男友，真的假的？什么前男友？前男友，你好好讲哦。我让他说，女生可能让他说，我不会在意啊。前男友啊，前任了，没关系。没有，我大家年纪这么大了，要比前男友，我的前女友更多。好，不聊这个，来，您说。有一次，我跟我那前任就去麦当劳，然后呢，他常常说一句，就是如果你要吃东西的话，你就自己点一份，你不要偷我的吃。然后呢，那次我就没有点薯条，我很喜欢吃薯条。然后结果他就默默我们坐下来的时候，就倒到我面前，就倒一些些。然后我就当然自然而然我也就吃了这个薯条。然后他刚好在滑手机，他就瞪我一下，我有看到。可是我说你放在我面前，所以我就吃了。然后结果我们回到车上之后，他就说我不是都说过了，你要吃的话你自己点一份。他说为什么要吃我的？我想说，我就只是要吃一条、两条这样子而已。对。那我们为了这件事就吵了快2个小时，他就一直重复说：“你为什么要吃我的薯条？”有这种人？你要公布他是谁？这是太过分，我都看不下去了。对啊，两条薯条就这么生气，他自己倒给我了，气死人了。对。刘璇，他说：“那你就不要叫我吃你的。”我们不能播。
就不让做，不必要吃。反击一下，对啊，什么都不对啊，都卖家，卖家。这一切，这一切其实都很简单，就是假如世界上有足够多的薯条，就不会有这样子的争吵了。35块钱，因为上次录影的时候，你吃鸡腿的时候，张轩就说想吃薯条。其实他有讲，那时候 Ken 哥就记起来，我记起来，他就说这次录影的时候能不能我们帮你准备薯条？哇！一整份薯条，哇！哇，这要清胃了。轩，轩，亲喂，你喂奶，亲手喂啊，要亲手喂啊，对，手要啦，你不要用筷子，你用手，你用手，对，嘴喂，嘴嘴嘴嘴嘴嘴嘴，一起吃同一根呐，要问经纪人呐，不行啦，不行啦，经纪人会，经纪人说可以啊，可以，可以啊，你咬那么大火，更短了，啊，有。好了，可以了。OK。太短了。一人咬一边。好嘛，那长一点的啦，认真啦，人家要吃薯条。不会，阿 K 应该蛮 gentleman。阿 K 很少害羞啊。背后的故事背景很心痛。手在干嘛？好香！不是，好香哦！什么东西好香啊？有有有，已经靠近了，这样已经很靠近。你们没有对看呐？有吗？对，你没有对，太短。有，真的，好好香。没有，我害羞了。哎，人家偶像团体，他已经没有在顾效果了。他认真呢，认真的呢，认真说很香。你走心了，走心了。你完全，你是谁？啊，偶像团，你不一样了哦。我不一样，你有包袱哎。你怪怪的，我怪怪。你要丢，我真心有在喜欢。我可能是在，我可能动了真情，我动了真情，你动了真情，我动了真情。一开始是玩玩，说好逢场作戏的，原本不认真。立安，你说说看，这怎么办？立安，亲友团你们看好吗？怎么办？立安，立安，手怎么牵在一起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祝福你们。来，还有其他祝福的话吗？来，一，不不不，祝你们长久。啊，彩接彩接彩接，你是要听到全部的婚礼现场吗？你们结婚的时候，我会送一大箱薯条给你。啊，好，明慧明慧，祝你们一起吃薯条到老。一起老鼠，一起老鼠，再见了，张轩。啊。既然是这样子的话，那其实我还有准备另外一只薯条。恭喜你们有情人终成眷属。没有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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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开玩笑。够了吧？够了，很棒了。玩很久了。节目我们还要他不知道怎么收哎。对啊，来张轩，我护送你回去啊，来。哇，甜的，甜的要死。这就是现任跟前任的差别啊！现任跟前任，这是什么呀？多久？够舍不得离开，甜鼠了，甜鼠了！你们怎么会有回味的表情啊？什么东西？你我也有回味的表情，真的。你们可不可以不要打扰我回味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好了，别再开玩笑了，好不好？今天就这样了，好好对啊，看看谁情和谁，我们要讲清楚嘛。来，其实我跟你讲哦，有时候哦，他加害者他会假装成被受害者，对对对对，就是那种他说我是被害人，我是被害人，他都这样对我，怕狼的话救狼，白衣共是，有没有这种状况？天哥说对，哎呦有，嗯，他说我冷落最大的铁粉。真孤单啊！他是谁？什么意思？我是他铜墙铁壁的铁粉，真的没错啊，对啊。他的确是，但有时候若琪他有时候会充当我的经纪人，他有时候会答应一些我自己都没想到的 case。像我以前是模仿张学友出道，然后后来有一次，若琪就帮我说：“森达，我帮你接到了一个十分钟的表演，你只要上台模仿十分钟的赖世雄就可以了。”赖世雄是他接的，然后。就在我研究赖世雄研究到后来，我自己在那镜头前面这样模仿模仿模仿之后，然后突然若琪就从后面这样扒我头，他就说我没有，是轻轻，他就说
你知道你已经在那个电脑前面已经待了大概四个小时，你都没有理我了吗？我没有做护眼操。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我已经倒数三天要模仿他了，他就这样扒我，然后我就说，可是我如果这段表演出包的话，因为赖老师他自己也会坐在台下看我，是，哇塞，你知道那个在他面前模仿十分钟，那是多恐怖的事情吗？然后他就说，可是你这样到最后模仿出来，你是不是要逗人家笑？对，我说对啊，这样子观众才会喜欢你啊。他说，可是最喜欢你的人明明已经在这个家里面了，啊，好甜蜜，结果你不理他，对。然后就说我自己就是为了事业，然后把它冷在一边，冷在那边，这就是你的，都是你的不是啊，还好吧，是老婆的，对啊，我们是可以感受到说你是真的想要把这个工作做好，这个我没有感受到，对，哎，为什么 A B C 我念都是，为什么你没工作和工作做不好，你都要怪你老婆？你是哪里来的？你们会变成闺蜜哦，小心哦。刘雪因为精通情勒，所以他怕他自己要吃奶嘴，他先灌毒药到我这里。好，好，来了，讲两位故事都分享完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觉得哪一个比较夸张？谁情勒的比较厉害？利安，你不会写的，利安。我写，你是不是写中文？你是不是没有做护眼操？答不会写，老公或老婆，这个距离看不清楚，还不做护眼操啊？上上下下来，上上下下，左左右右，好孩子，好孩子，好孩子，顶呱呱，没有，所以代表就是呱呱。好，来，请翻板。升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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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，通过！叫我升达就可以了。来，这个是全新的吧？是，不然呢？啊，没有。好好，让他反省一下，反省一下。好 ，OK。好，接下来换思嘉跟宇文姐。宇文姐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呢，虽然她的外表跟少女没什么两样，但毕竟她也是出道多年的前辈。因为前阵子就是之前嘛，就很流行那个什么 Clubhouse， 那个时候又一三三年一大堆人就会在线上，每天大家没有事情做的时候，就会比如说哪个前辈开了哪个聊天室，然后就会超多人进去。那个时候宇文姐就是逮到了这个风潮。晚上时间一到，他就说：“等一下，我要开一个聊天室，你们都要来哦，你们都要进来聊啊，就是你们都要进来聊天，都要上去，对，都要上去聊天，开麦，对，比如说夜深人静就会聊一些十八禁哦，那你知道讲十八禁他有在怕吗？他就是火力全开，对他。”但是他想要被逼的感觉，对。然后他讲讲的时候，你讲一下嘛，你讲一下。他讲讲，他还会说，哎，思嘉，你是不是也这样觉得？就是我们只是听听，然后就会突然间讲到我们。所以呢，每一次只要他跟我们说要进去聊天的时候，如果我们没有人回他，他就会说怎么都没有人理我啊。啊，都是你们的错，你们都不理他。对。有讲 Clubhouse 对不对？ Clubhouse 是三年半以前了。我离婚刚好这个月满四年，刚离婚跟现在，我现在如沐春风，我找不到聊天，不用 Clubhouse， 我找东东，他也是得陪我聊啊。对啊，以前好怀念比较多人的时候，现在在只剩我。你还在就对了，东东。我现在支线已经拉出来了，那个 house 只剩下你了啦，已经剩了一群人。我就说我那时候第一年离婚过年，哎，第一次一个人孤单单的啊，我当然就希望啊。你现在我告诉你，我过年可热闹了，我告诉你，海产啊、大根啊、东东啊这几个轮流陪我。真的哇，哎，你们所以过年安排行程，等一下，你们都是。像海产啊，还有谁？还有谁？大哥，没有了，我看你们都是心甘情愿的吗？还是其实你们是有怨言的？有没有被前辈的？今天赶快讲出来，有没有因为前辈的压力？有没有？讲一下，讲一下。我会开始排很多工作了，是你的动力，一个动力啊，让我很忙，让你很忙，所以你也算是我的前进的动力。所以你看我工作比较多，没有啦，是因为我觉得。
我有跟东东说过谢谢你，因为其实在我婚姻出问题的时候，其实我之前有告诉他，然后他自己的家庭其实是单亲，所以他那时候很站在我这边，他就说宇文姐会一直支持你。然后我说真的，我的确是很小女生的人，然后我说你虽然我已经是一个母亲了，可是我会很没有自信的时候，我就是会私讯他，然后跟他说你觉得宇文姐正吗？我没有目的，我说我觉得我很老，你们是不是背后会笑我啊？那时候如果说他也愿意跟你聊天的话，你也是妹。对，所以我那时候就跟他说，我说谢谢你在这段时间陪着我，或许你只是比如说撩完其他妹有点空档，然后应付我五分钟，不会，但是那五分钟给我很强大的支持，他就会说姐你不要想这些，他说你不正谁正，看看腿看看身材，我告诉你我那些没有，他说摆一边，我专心陪你都可以。那虽然说之后他会消失吧，但是问题是那一句两句话骗老女人真的很有很有用。没有哎，你看他后来，你看到他这个整个状态维持得很好，真的，我就越来越努力。到最近还出这写真，对啊，都是你鼓励出来的，里面很漂亮的，你很暖啊，很暖，很暖，他也变好了，就蜕变了，我也变好了，他也变更好了，哎，他。可是我很。就是冬薯条，宇文吃薯条。男，请东东跟宇文姐吃要吃薯条，要吃薯条的。有情人来来来，有这一段，有情人终成眷属。有这一段准备的薯条。我刚刚讲，以前我的前任常常嫌我偷吃他的薯条，我一直在想你什么。你故事讲清楚一点，故事讲清楚。有一次在麦当劳，然后我就是。他买了一个薯条啊，我常常没有办法吃薯条，要维持我的身材嘛。啊，那一天我就肚子太饿，不小心吃了一根他的薯条。哇！后来上车，上车，他跟我吵了两个小时。为什么要偷拍一个故事？居然有一模一样的故事啊！我们有准备薯条，我就是因为这样才离婚的。我好希望有人可以喂我吃薯条。哎呀，东东！哇！我薯条比较细哦，真的啦，细薯啊，细薯我们这一段对爱情哇，前夫的薯条比较粗，东东的薯条细细的。嘴角那些脱屑的嘴唇，好不浪漫哦！谢谢你。我只是觉得说他越来越好的同时，请他注重脸部的保养。好，谢谢。擦护唇膏啊！但我很谢谢他啦。话说回来，哎，我告诉你。其实思嘉才是真正厉害的狠角色，我们情勒人家都是情勒感情，哎，他都情勒我金台币耶，啊，哎呦，连钱都要勒索，来了，钱，讲讲讲，有吗？讲他，王思嘉是名副其实的带货女王，她团购啊、业配都很厉害，她就什么都在卖。我告诉你，我买过她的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柠檬汁我也买，柠檬汁也可以过柠檬汁，卖过业配柠檬汁哦，然后业配行动电源也在买，这个好用，因为它都是那我告诉你，这个买我买了五个，最可怕是有一次他卖珍珠项链，对对，他就是那种珍珠项都有都有，他什么从头到脚都有。然后呢，我一进来他就马上说宇文姐，他说舍你其谁，我说我跟你讲，全员热烈掌声，宇文姐来了，对。这要欢迎吧！我只要一上他的直播，他马上第一句话就会 announce： 各位厂商，宇文姐来了，宇文姐来了，谁素颜像她这样的年纪还那么漂亮呢？宇文姐，你戴上这颗钻石，戴上这颗珍珠，一定比我正，好配你哦！厂商私讯宇文姐，宇文姐要两条，好，直接帮你决定吗？是因为
你知道有的时候有些厂商他是会很愿意，比如说哪个艺人喜欢，他们其实是很愿意赞助的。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先讲出来其实是好事，就是可以搭起那个桥梁嘛。但是你知道这个时候就要等宇文姐赶快去认领这个东西。但你知道他的个性就是他会不好意思。对，有一次他就跟我讲说他想要一件什么牌子的衣服。对。然后呢他就说哦，可能那个都比较小女生在穿的，那我适合吗？那我就帮他问了之后，对方也说好啊，那只要他来跟我讲一声，他挑完了，我们这边就出货给他。我都讲完了，他没有去，他就说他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不是的，所以他抓住了我喜欢被拱的心态，他就会说你放心啦，你谁？你宇文姐，对，你去讲。我就会说我可以讲吗？我可以讲我宇文姐吗？他说可以。害我后来哦，他把我自信养好，我到哪里都说哎，我宇文姐，我宇文姐，没带钱我也说宇文姐，被网友攻击，被小梁骂，对对对，他真的都到哪里去，然后忘记带钱包，你就说哎，我谁？我宇文姐，然后就走了这样。好 ，OK， 大家听完了，进行投票了，哎，投票投票，到底谁是情勒王呢？出乎我意料，哎，都是施佳姐，施佳比较多。但我好奇为什么依佩你写语文？因为我觉得就是有事情要麻烦别人的时候，应该要先以询问的方式，要不然听起来到最后感觉好像是，好啊，你都不要帮我啊，那我自己来用就好了。啊，感受觉得不太好。哎，我有时候好像会，但千万不要忘记惩罚的部分哦。施佳姐，你下单的东西，哎呀，你下单的也来了。好。接下来，想问黑曜精灵，对啊，你们自己的团员里面会不会有人常常情勒？哎呦，情勒来，林一佩，控诉时间谁？林一佩，一佩，为什么是你？为什么是他？我们在比赛的时候，有其中一首歌是其他五个团员要围着我做一个地板动作 ，OK， 然后一佩那时候就一直说。你看你啦，我们都快要淤青了，你觉得自己有多高贵啊？哇！天哪！那为什么舞蹈老师会设计只有你是在中间？因为那时候是我刚好在唱那一段这样，然后他就觉得这一句要有一种那个感觉，就我觉得老师他自己有那个画面，所以就让他们都要在旁边这样一直跪着，这样可以跳看吗？啊，哦，可以吗？可以重现吗？一佩心里面又想说，我又要为了你跪一次了。缩小不了的落差，无条件接受投降。No need to be afraid, no doubt, okay, no one can stop me to level up. 细胞神经直觉跨越临界，感官被期间期重建 ，upgrade over all limits, keep to the extreme. It's alright, it's alright, 一层一层跳脱现实虚拟的。年轻真好，对不对？可是那个贵的那个感觉还蛮是好看的啊。可是练习的时候，因为练很多次，很多次，所以他们容易有淤青，真的都贵到淤青。OK， 接下来最后一组啦。哦，哇，他来我家直接呛我这一句话，你是个咖，这赞美啊，这不赞美啊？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是个咖，他那个是，我觉得他那个是癫的，好不好？因为他来我家吃饭，酸你的感觉。没有，他来我家吃饭，然后因为我都会煮东西给大家吃啊，因为他提早到，所以东西也还没好，所以说哎还没好，那不然就先开喝啦。他就开我们家的那个红酒柜，他就说，哇塞，张文琪你不得了，你有这一支哎，你知道这一支是没有在市面上贩售的吗？因为外面买不到，因为这个大姐她跟小农合作，她是一个经典酒，真的是有关系，对，就是有关系才可以拿得到这样子。她就说，因为我那次其实放了两三年，我都没有喝，因为我舍不得喝，舍不得啦，因为那个是做纪念。结果她就说，哎，我跟你讲。你是个咖，你就给他开来喝，没关系，反正你再要就有了。对啊，文琪姐，他就是拿一支就好了。你看，我跟你讲，最扯的是什么？那一支我一口都没喝。好啦，我有给你倒一杯啊，你自己哇
忘情，我要给你倒一杯，真的，第一杯就是。你想倒一杯的感觉，好像他已经离开这个人世了。我给他倒一杯，就他喝太慢啊，啊，我就把后面你就把他喝了，喝掉。你知道他跟另外一个姐妹喝多快吗？在三个两个礼拜前，那个都还有味道，我只能闻那个味道。我不是闻那个味道，我只能把那次丢了。我现在只留这个瓶盖。对啊，然后他又去。那因为喝完了喝很快，然后他又去看了一次，他说：“哎，这一次很难买耶！”哎呦，给我开！哇，这是个咖，你再要就有了。不是这些酒呢是比较不好买到，但是他也不能说特别昂贵啊。我想说文琪他就是一个很大方的人啊，而且他就说你自己选啊，那他就放在酒柜又叫我自己选了，我当然选一支我想喝的，这也很合理吧？换你投诉啊！但其实我跟你讲，文琪呢平时虽然不太会情勒人，可是他真的有时候不经意也会讲出一些。因为你知道他之前有一次啊，就是我就看到他现实动态发了一个就是很漂亮的一个餐厅，然后带朋友去吃饭，我就说哇都不揪我，就这样子打、哦、都不揪，这所以是你情都不揪是情的，对啊，都不揪，真的蛮像我也会讲，我以为也会控诉别人，我也控诉到自己，我只是想说，哎，我们很我的其实意思是我们很久没出来了，哎，都不揪，我就希望我。多跟他有联系，对，结果没想到他这个大姐，她真的是把这句话放在心上。几个礼拜后呢，他就真的又订了那个包厢，他就传讯息跟我说，我订好包厢了，明天你要不要来？然后我就看了一下，想说啊，我明天我这事情全部卡住，你知道吗？就时间完全不合，我就跟他说，我可能明天没有办法。然后就你知道他隔天哦，他就传了他那天在包厢吃饭的照片给我，还有餐厅。然后他就说：“你看，你不来，我就只好揪别人喽。”啊！而且还说：“你看，我都为你订了这个包厢，然后你还不来。”因为他订了前一天才跟你说。对啊，太赶了，来不及。我们现在要来投票，对不对？来，到底是情勒王请先板？哎呦，哦，很意外，请走吗？走。刘璇，刘璇，刘璇，文琪，文琪，文琪，平手，我们这样都不用吃奶嘴了吧？平手，哎，平手，两个人都要吃奶嘴，就是决定猜拳啦，啊，好不好？猜拳来决定，输的吃，来来来，我们两个都一起吃，我们两个对不对？文琪薯条是不是？你也薯条的故事吗？文琪，我们要吃薯条，对不对？工作很多，我难得上通告，让我扛，你看，就在情歌，我扛，哎呀。今天大家是吐吐苦水啦，但其实我觉得哈，有些时候就是你把错就即便别人情勒你，然后你把错怪在人家身上，其实这样长久下来也不会开心。最重要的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就自己反而认错。你知道，有些时候就是说，是因为我的状态让你对我这么做，这样才会长久下来才会开心，先表达自己的想法，哎啦，对不对？好，祝福三队了，好啦，也祝福黑曜精灵，好不好？这边再也不会被请了啦，谢谢大家，再见，拜拜。我们在52台被撤照。我们在 YT 被限流、被黄标，我们在脸书被检举、被降触及，我们全都遇到过。但是我们不放弃，让真相被听见、被看见。我们现在有自己的中天新闻网 App， 这里永远不断线，请您赶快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， 因为这个 App 非常贴心，中天的新闻、直播、节目全都在里面，一次满足。